西瓜的小丑83.76的胜率，这把应该要折了吧？这把一看三飞轮，不过有个大副啊。大副这边的话，上来要不往医院里面躲一躲啊？这我觉得应该就拉着锯子就往你这边来。嗯，躲起来也行吧，这边古董商在前面掩护一波。晃。没能成，这个阵容真不好打。三个飞轮，小说家、古董商都打小丑很厉害。然后拉拉队员带个飞轮呢也不错，这里抽刀，哎，这一刀时间卡得刚刚好。但是追古董商他也不是很舒服啊。小丑这把是张狂加风窗，拉拉队员这边掩护，飞轮4秒钟就好了。待会儿这古董商，你真的有闪现都不一定能够快速的处理掉他。这个时候其实再回头去找大副是一个非常明智之举。对对对对，大哥你去哪里啊？要找拉拉队员啊？他要知道拉拉队员手里有飞轮，这一波要是，哎呦我，车嘛开的确实很好，但是有没有用呢？没有用啊，这边抓大副才是王道啊，这个局就只能抓大副。你这边打一刀，拉拉队员交加速，对吧？就知道你有闪现的嘛，不给你这个闪现身位嘛，拖一会儿嘛。好了，现在手里还有个飞轮，你下一个局有可能被飞轮顶掉啊。啊，飞轮好，这边的话往前走，前面这个窗口，那现在只能硬着头皮抓这个拉拉队员了。现在只能硬着头皮抓拉拉队员了。你说有没有机会嘛？我们只能看一下密码机了，感觉好像机会面不大。因为这把小丑没有挽留，穷者三人开门战，小说家开门战什么能力？拉拉队员开门战什么能力？古董商和大副的话呢，看道具的消耗量。那古董商去玩一台机子，大副这边卡办救个人，必救了，必救了，必救了。这边的话摇怀表，还断句了。这边除了震慑，好像没有其他翻盘的可能性了。拉拉队员的话，这边交加速，能拖就拖吧，拖不了就算了，拖不了就算了。因为机子其实是应该干扰，哦，对，他这边的话有一个问题，就是不能倒遗产。拉拉队员这边的话，要倒遗产的话，可能就还有说法，但是也仅限于还有说法这一个点。古董商这边过来，这边机子还真都在这里。不过大副这台机子差的不多，看一下小说家，哎，这边我牵过来，想要打大副这台机子，感觉不行，过来找古董商。那这波的话，我觉得是这样子的，就是小丑可能觉得挂不到这边大副这台机子的椅子了，所以故意过来骗这个古董商，给他来一棍。第一呢能消耗，第二呢你的止戈对我的拉锯无效。哎，你真别说，这一波还可以呀、啊，古董商被耗尽了，然后遗产机压住了，穷人这边状态被打下来了，拉拉队员二挂了。那你怎么救？小说家来救，小说家来救，小丑这边闪现好了，外面重新起机子，捡一波道具。现在的话，古董商新起带机子，大副、小说家。人嘛确实能救，人嘛确实能救，但是小丑这边如果说打得凶一点，这个锯子不要被断就行。哎，好，可以，机子不够的，机子不够的，这个针对刀，针对刀，哇，这也能翻盘。挂大副不如挂小说家呀，大副没有站。
哦，小帅家这边有钻头，他应该是记得小帅家这边有钻头。不愧是胜率83%的小丑啊！拜拜。